今天给大伙爆料一下足球的内幕啊！我们将揭开一个外围投注智能分析的工具，它不仅能够提供详尽的比赛分析，还能针对80分钟后的绝杀球进行精准预测和提醒，确保你的每一笔投注都更加明智。该工具的核心优势在于其实时扫盘功能，通过整合全球各大播赛平台的数据，它可以实时监测盘口的变化，并及时向用户推送最新的信息。我们常常依赖直觉和情感来做决策，特别是当比赛进入最后20分钟，那种紧张感会让人的心跳加速。我们这时候就可以借助工具来帮忙。例如，比赛最后20分钟，系统会特别关注场上形势的发展，那些都可能导致意想不到的进球或防守失误，形成绝杀局面。根据统计，在许多比赛中，80分钟之后常常出现决定性的转折点。此时，球队为了争取胜利或保住比分，往往会采取更为激进或保守的策略。这款智能工具利用先进的算法模型，结合历史数据和当前比赛情况，可以有效识别出哪些比赛更有可能在最后阶段产生绝杀球。对于喜欢冒险且希望提高命中率的投注者来说，这一特性无疑是一个巨大的吸引力。为了确保用户不会错过任何重要的投注机会，该工具还提供了自动化提醒功能。当检测到有潜力的绝杀球机会时，系统会立即通知用户。即使是在最紧张的时刻，你也能得到及时的信息支持，避免因情绪影响而错失良机。不要再让不确定性和猜测主宰你的投注决策了。通过使用这款智能足球分析工具，你可以实时跟踪盘口和水位变化，解析背后的逻辑，轻松掌握比赛动态。现在就用绿泡泡搜索上方的信息，了解更多详情，开启更加精准和自信的投注之旅吧。